仅可以跟大家提供生活知识，还有自然百科。哎，太特别好了，好，迫不及待了，咱们今儿节目啊。对，解决了第一个问题之后呢，我们的第二个问题马上要出现，但出现之前要问问大家哈，我们又说到吃嘛，今天说吃的比较多哈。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平时现在吃饭的时候啊，喜欢看点剧啊什么的，追剧嘛，对吧？突然剧情太精彩，看到一个那个特别吸引你的地方，然后就吃的东西呢，就可能会卡到，呛一下，或者说卡进喉里。我有过一次。你们有这样的经历吗？你有吗？百智杰，你可能这种，我就吃那个，我小的时候吃那个鱼刺就被吃鱼刺啊，不，吃鱼被那个鱼刺卡了。哦，咱说噎着的有过吗？还真没有，没被噎过。哎，但是我小时候有一个特惨痛的经历，导致我整个人生吃饭都慢条斯理的。真的，就是因为我在小时候上那个幼儿园的时候，老师会发那个糖，水果的硬糖啊。然后水果硬糖，我那会儿可喜欢吃了。然后结果就突然有一天，我发现我们所有老师全都到操场上去了，就我们也不管我们了，我们就哎怎么回事啊？然后就发现所有老师在那拍一个孩子，然后那个孩子就被水果硬糖卡着了，最终也没拍出来。哎呦，然后这个孩子就。我是被那个药丸子，这么大个种中药丸子，我直接就我对我这个喉咙的这个宽度啊，我太自信了，整个卡在我这儿，我当时就上不来气了，我当时就觉得，而且半夜就我一个人，完了怎么办？我就冲到厕所就狂抠嗓子眼儿，就想就是用恶心给它吐出来，然后最后吐出来，抠出来了，抠出来以后整个脸都憋红了。是，所以你觉得抠是一个方法，真的是一个方法，催吐着，你让它顶出来就是。银飞好像，你说一下，作为帅哥会遇到这样的经历。有，这还是我小时候还那会儿比较淘气，3、4岁吧，然后就下午在家里玩，就是小时候玩那个玻璃的那个弹珠，弹球吊棋那个吗？然后啪就掉我嗓子了，我当时是一弹，然后大那个，对，我张嘴，我小时候淘气嘛。然后就一下说不了话了，完了就慌了，完了我想该怎么办？然后我奶奶正好在那睡觉呢，我就拍她，她看我那拍奶奶，然后我就指着我嘴，然后她就给我抠出来了，就抠出来了。还好奶奶意会到了，对，没意会到，直接一呼你一巴掌。对，因为当时说不出来话嘛。对，哦，太吓人了，就是你把弹珠给直接噎下去，正好卡到这儿，嗓子能呼吸吗？有印象吗？就鼻子能动，完了这嘴不行，就是慌了，张不开嘴。对。你看，我们大家基本上都遇到过，或多或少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啊，有催吐的，有喝水的，抠的。对，那到底这样的方法正不正确，合不合适呢？我们还是要来听听专家的解答。遇到异物卡喉，平时生活中大家各有办法，大口喝水、吞咽东西、用手抠喉咙、大口喝醋、用力咳嗽以及拍背。那么这些方法是否正确呢？为此，我们请到了朝阳医院急诊科副主任刘爱民医生，请他来为我们解答。食物卡喉的专业术语呢，应叫气道异物梗阻，它经常容易发生在这个吞咽困难的老年人和牙牙学语的婴幼儿身上。异物造成梗阻呢，我们常见的几个误区呢，一个是这个喝醋，喝进去只是一个冲击的作用，这时候可能起不到抢救的作用。还有呢，我们常见的是拿这个手啊去抠。结果呢，恰恰其反，把这东西呢越往里越塞，越塞越死，这是一个误区。还有呢，就像吃馒头，你说吃个馒头啊，吃个花卷啊，总想着这个食物把这个异物呢给它裹住，能给它吞到这个食道里去。结果这时候很多呢起不到这个相应的作用，甚至越堵越死，会造成一些窒息。其次，像喝水的作用其实是一样的，跟我们喝醋的作用一样。它作用只能是一个水的冲击作用，这时候起不到把这个异物呢给它冲下去的作用，甚至于呢还会造成一些更严重的后果。那么除了这些方法之外，异物卡喉时用力咳嗽和拍背的方法是否可以使用呢？咳嗽拍背呢，在一定情况下还是有用的，当然它分不同的情况。专家告诉我们，异物卡喉时可以通过大力咳嗽以及拍背来排出异物，但是这两种方法是分不同情况的。你看，专家刚刚最后说了哈，两种方法都可以，用力咳嗽和拍后背其实都是可行的。那么也就是我们今天的问题就要出现了，那就是异物卡喉时拍后背和用力咳嗽到底有何不同呢？咳嗽，如果你要用力咳嗽，是对于针对小的异物，比如说可能更软的，比如说是面包啊、棉花糖棉花糖啊。
或者馒头啊这类的东西。对，就是它有可能会变小的，或者遇水融化的这种，我觉得可以用力咳嗽。那拍后背就相对于就是硬物，或者说比较大的，比如说果壳、果核、果仁儿。小孩和老人用拍后背的方法，然后呢，要是能有自救能力的，先用力咳嗽试试。好啊，不行再找别人帮你拍啊。能咳出来。对，好，来，你觉得？我觉得陶然说的对。同上特别好，你知道吗？真的特别好。同上。如果我的意见的话，我觉得其实这2个方法都可以用的啊。就比如说，如果边拍边咳，先咳嗽，如果咳嗽能解决的话，比如说旁边还有人的话，就可以让就旁边的人来帮着拍背，就2个方法其实都可以一起来双管齐下哈。OK。当然，这所有的这些意见都是我们自己的意见。那到底在我们的气管在呛入异物之后，刚刚说的这个用力咳嗽和这个拍后背，什么样的方法更管用，或者说可不可以双管齐下呢？我们还是来听听专业的解答吧。究竟异物卡喉拍背和用力咳嗽有什么不同？当咳嗽很微弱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是可以采取拍背的方法，鼓励患者咳嗽，促进异物排出的。但是当咳嗽很剧烈、声音很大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是不建议拍背，因为拍背会打乱咳嗽的节奏，不利于异物的排出。还有一种就是当1岁以下的婴儿的异物卡喉，我们是可以用拍背法还有胸部冲击法配合来进行，促进异物的排出。专家告诉我们，当患者自己有呼吸，那么他可以主动的、大声的用力咳嗽排出异物。如果这个患者是婴幼儿，他咳嗽的声音非常微弱，我们可以通过拍背来帮助他把异物排出去。但是如果咳嗽和拍背都没有效果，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如果患者呢出现了呼吸困难、面色青紫，这时候再拍背就没有任何作用了，甚至还耽误我们最佳的急救时间。这时候呢，我们要采取海姆立克急救术。在我们生活中就曾发生过类似的案例。2019年1月，广西玉林一名6岁男童吃花生被卡喉，因家长倒扛在肩上不停地抖动，救治方式错误而导致了死亡。因此，当异物卡喉发生危险时，学会正确的急救方法尤为关键。专家提示大家，当异物卡喉，呼吸正常的成人可以用力咳嗽排出异物，但此时不能拍背，否则会打乱节奏，不利于异物排出。如果咳嗽声微弱或1岁以下的婴幼儿，可以采用后背拍击的方法，但出现窒息的时候，最好的方式是采用海姆立克急救法。真的，他这个时间真的是争分夺秒，越早越好，对，越早越快越好。所以说是一个很危急的事情，也是关乎我们生命的问题。那到底出现这样的情况以后，我们该如何来有效的进行急救呢？这是一个非常值得大家关注的话题。没错，我们今天为大家请到了专业人士。好的，我们马上欢迎北京市密云区医院急诊外科医生、北京急诊外科协会委员高威先生，欢迎高大夫。哎呀，刚才我们讲了这么多，突然被异物卡喉的这些事儿，让我们感觉您像救星特别心惊。真的。这种病例经常在我们身边发生。其实这种叫气道的异物梗阻，需要一个手法叫海姆立克。不同的人群有不同的手法。今天给大家带来4种手法和4种人群。太好了。患者是有意识没有呼吸，他会表成一个 V 字手。这个时候我们要立刻做海姆立克急救法，就是当这个人卡喉之后，他是这样的，是吧？对，都会出现这种手法。这是人的一个本能的反应，异物卡喉之后出现的 V 字手。那我们海姆立克，您刚才提到有4种方法，是不是？对，这4种方法究竟是哪4种呢？我们大家要好好学习一下。先来上一个道具。好，首先您拿了一个洋娃娃，我们来看一下对孩子的海姆立克的手法是怎么样的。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怎么做急救呢？我们要把孩子岔开他的双腿，放在前臂上用手供应他的头部但是咱们孩子可能在这个过程中会一些哭闹动。对，我们要第一点防止把孩子再摔倒。我觉得更可以跪下来，因为这个时候我们是在救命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把宝宝翻过来，身子翻过来但是我们要保护他的头部和颈部。2个手放在2个颧骨的两侧，然后让他趴在我们的前臂上，2个腿岔开放在我们的胳膊的两侧。这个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步骤，
需要头低脚高。这个时候呢，在他的后背2个肩胛间区，肩胛间区用力的用手根部，医学叫大鱼际，用力的拍击5次，用力的拍击5次，用力，1、2、3、4、5。这个拍的方法呢，要往上推一点，对，有一个推的感觉。戳，用力的拍击5次，用力的拍击5次。用力。这个时候拍了5次，我们要把孩子翻过来查看他的嘴里有没有被咱们拍出的异物。如果有了，我们已经成功了。该拿出来。对，把它拿出来，用小拇手指勾出来。如果这个时候没有，我们还要紧接着用胸部的冲击法，在2个乳头中点的连线偏下方1点，以刚才的姿势同样5次冲击，1、2、3、4、5，同等，直至把异物拍出。这是1岁以下的孩子的急救。那假如说孩子再稍微大一点呢，3岁左右，3岁左右的孩子可以让孩子，我们坐一个椅子上，让孩子趴在腿上，去拍他的后背。对，我们假设这个孩子是3岁左右的一个孩子，我们来另外一种海姆立克的一个方式。3岁左右的孩子他比较大了，我们一个手托不住了，这个时候让孩子趴在我们的一条腿上，也是口冲下、面冲下，用力的去拍肩胛间区5次，1、还是那个位置，3、4、5，同样的力度，同样的位置。老师，那3到5岁的孩子，如果说用这个方法他没有排出异物，那用不用把孩子再背过来再？因为现在我们都条件好了，3到5岁的孩子有的身高已经很高了，可以采取用成人的海姆立克。成人的海姆立克。下面就给大家讲一下成人的海姆立克。好的 ，OK， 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请老师给我们演示一下成人的海姆立克的一个方法究竟怎么样。我们先请几位嘉宾吧，一个嘉宾。那我们接下来有请银飞。痛苦表情给到前面，痛苦。痛苦就是我们需要进行海姆立克的方法。继续演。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做海姆立克腹部的冲击法。我是一个施救者，他是需要我的被救者，要2腿岔开。我站在他的身后，前腿弓，后腿绷住，然后让被救者的身体往前倾。对，我呢有一个剪刀、石头、布。剪刀是什么？剪刀是齐上2横指，齐上2横指，肚脐上2横指。石头用我们的攥正拳把掌心缩回去，用拳眼对准，这是石头。这样。布包住石头，快速的上后上方，快速的冲击5次。快速。因为这个会有内脏的损伤，不建议说我怎么演示的时候做，意思就是快速的5次。OK， 然后看他有没有咳出，有没有表情还没有咳出，那我还继续救，直到把他咳出为止，或者他一直没有咳出，这个时候他有可能丧失意识了，我们要放倒，放倒之后以最快的速度，我们这要骑跨在上面，骑跨在他的2髋上面，然后继续用双手去冲击他的腹部，往斜上冲击，去冲击，继续冲击。边冲的时候看有没有说把异物卡出，面色有没有变潮红、变红润。这个时候如果说有了，我们急救就成功了。但是我们救的同时，一定要同时拨打120。好，谢谢银飞，谢谢。好，谢谢。OK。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会有一些特殊情况，比如说孕妇，还有说就是有一些朋友相对来讲肥胖的。来了，你就投入了，一下喝多了，我觉得。糟了，海姆立克。能走吗？海姆可以走。来，我们多溜一溜。是卡住了吗？卡住。需要我救你吗？我是一个医生。好，这个时候如果她是一个孕妇或者比较肥胖的，我已经搂不过来了。肥胖的人因为我是搂不住了，或者孕妇因为有宝宝，对，请你把身子前倾，还是一样，去放在2个乳头中点连线偏上方一些。所以有什么好笑的？认真，然后也是快速的冲击。直至异物排出。好的，谢谢志姐，谢谢。为了急救献身。哎，我们刚才说了这么多种海姆立克当中，刚才我们提到了4种方法，还剩下1种是吧？对。
如果是一个人自己在家，没有旁边有人，就比如说自己在家，我们喝酒喝闷酒，有一个小习惯，扔起一花生豆啊，一张嘴，正好一吸气，进到气管了。又完全卡死了，又出现这个动作了，没有人帮你，又是没有呼吸，咱们有意识，就自己一个人，这个时候怎么办？怎么办？还有一种自救方法，哇，自救的方法一定要学。这个方法就是用到我们的椅子、桌子都可以。好，那我来做一示范。如果是自己一个人在家出现异物卡喉，没有别人救我们，我们怎么办？我们可以用家里边椅子、桌子，方法同别人就是一样的，手包住。也是顶戴骑上2横指往后上，你自己去冲击。这冲击方法也会很有效，也是，就是用这个大拇指顶住这儿，应该是肚脐以上2横指这个地方，对，这个地方，然后我包住，对，哇，对，哎有哎，也是它有一股，哎真的有，如果是桌子最好了，桌子固定高一点的更可以，高一点，就是我能感觉到有一股气流冲出来，但是。海姆立克方法能不能用在，比如说我们吃鱼的时候，被一根大刺，哎呀，卡在这儿了，咽不下去。你说喝醋好像也不对，吃馒头也不行。哎，用这个方法是不是就直接能把鱼刺嘣一下就飞出来了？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误区啊，很大的误区。不行，这个海姆立克我们用于气道异物梗阻。当我们吃鱼骨头是卡在我们的食道、食管里，这个时候我们是不可以用海姆立克的。也是不能用海姆立克，不能用。对，用了可能会出现什么？可能会肝脏的损伤啊，内脏的损伤，它没有助于这异物排出。如果我们吃鱼卡到刺儿了，还是建议大家去医院。哦，好的，谢谢高大夫，谢谢你，谢谢大家，再见，谢谢高大夫，再见。